上一个！送！漂亮！上一个 Rocco， 上一个！我球！起来！阿波！然后呢？人头顶顶。对啊，顶在舌头上面的不是人啊，是王这边球。我来。哎，回应该跟着。找人贴着看。压着球，哎！抽一个。上一个王瑞，哎，回，防。往前面打，传过来，传出来。好球！来射门！漂亮！射门了！哎呀！机会啊！好紧张，看着我。今天怎么了这？哎呦！都9天，你帅，不着急。咦？
粗鲁的这个人，人家不存心的，神经病。打了我。好球好球！时间没到。裁判也那个。Richard 跟他讲，怎么办？还是负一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好球好球！唯一遗憾的地方就是我们俩。终于平了一场啊！这个 PP 当的是啥？打的过分的，哪个过分的？哎呀！这种再高眼一样的，当普通再高。你后头不会当成啊？天天当过子了，我跟他们在吃的。没好没好，哎呦喂！哎，他们都在拉着，那我们这样子打2的。Hello，1-1。没有中国了。低身球还是负一。啊，没办法，没办法。这样的。改不了，因为我们原来周末都有比赛呢。